中沙各加义帖，作者刘仲卿。3年特患处车迟，万古遗留草刻碑。秋草独心人去后，翰林空见日下时。汉文有道温柔薄，湘水无情调起滴。寂寂江山遥落处，联军何处到天涯。谢谢您的观赏，希望您会喜欢我为您制作的影片，请支持我，点击 subscribe， 然后再单击小铃铛。请点击下面观看同一系列的影片。